好，先拿个麦克风。我想知道你们 T 恤上面的这个怎么念啊？它是 Diabolo， 它是你们的主名呢，还是扯铃的意思Diabolo 其实是英文扯铃英文意思。哦，好，我太孤陋寡闻了。好 ，Yvonne 有东西要说了。不错，因为上一次我们看到有2组扯铃的，我觉得你们是比他们还好。只是唯一一样东西美中不足的东西就是说呢，如果说台太近的话，如果说你站在因为他的那个 final 是在 Taylor's 的台是蛮高的，那个所以你们小声在念什么东西要给他一直那个还 OK， 因为我们是太近了嘛。那你这样子在就是发号那个你的那个对，那个就其实不太好看，这样子，所以你们要想一个办法这样子。然后刚才你差不多要结尾的时候，你有一粒是特地丢过去的吗？还是掉？没有，那个是失误。失误了，又是掉的那个，就前面又掉，后面又掉，还不错。所以你真的是要想一下要怎么给它不会掉。基本上都 OK， 我就蛮喜欢。只是我略选你这个一直掉的那个最好就是不要，然后算那个的东西也就比较好。谢谢，谢谢。好，谢谢Yvonne。OK， 快快的，很好。我看到我不会，但是你们很精彩，因为让我感觉到好像真的很专业，有出来表演那一种感觉。这就是我们所谓你的表演的 talent， 我们看到了很清楚，很厉害，你们扯得很厉害，就够。可是就是想说，当然你已经是到了我们的要求的那个水平，但是我是想说，如果我还要再挑的话，就是你们的那个默契是很好，但是我是觉得，如果你真的进到48强的话，衣服上面要加功夫，那这个是视觉的享受，也会加分哦。今天也是很好啦，只是说我们要愈强更强嘛，对不对？对所以很好的表演。那失误呢，你也做到很好，是你失误了，你不在乎，然后还是继续你的表演，让我感觉好像是设计的，不是特地的失误，所以舞台的经验都蛮足够，很好，加油！谢谢，加油 ，John， 补充一下吧。刚才第一粒飞向我们这边，其实所以对不起，没关系，吓到 Reno 还有 John 了，他们都盖着脸。因为我们是靠脸吃饭的，没有，我是 OK， 没关系。其实我觉得刚才那个失误，其实我觉得我还以为你是故意的，其实我觉得还不错。可能是舞台上让你太小了，发挥空间舞台的局限，对，局限，可能发挥的空间就那么一点点。可是我觉得整体都我很蛮喜欢，